家好，我是小鹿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小鹿情感姐姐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，在一群交往过程中，只有随便的女人才会把这四样东西交给男人。一、身体，不够自爱，识人不清。很多人会觉得现在这个时代不该如此保守了，但是随便交出自己就是另一个概念了。太过于随便的交出自己，只会让别人觉得你不够自重，所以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冲动做出自己后悔的事情。二、交出自己的钱财，为了对方什么都愿意做，多少钱都愿意花，这样很容易让双方的感情复杂化甚至变质。交出自己的钱财就是交出了自己的底气。如果你在一段感情中毫无保留，那么你在这段感情中就会变得很被动。三、交出自己的信任，对方说什么你都愿意相信，失去了最基本的判断能力，容易被骗，且对方也不会珍惜你。四、随便交出自己的未来，爱一个人就会把自己的未来寄托于在他的身上，和对的人在一起，那么未来就是一种憧憬和保障，那么和错的人在一起，未来只会伴随着些虚无缥缈的承诺而变得不切实际，毫无意义。感情是相互的，如果你过于随便，那么对方对你的态度自然也不会认真。如果女人随便交出自己这四样东西的话，等待你的可能不是一生一世的爱情，而是一场不走心的逢场作戏。只有对自己负责，别人才会觉得你是可敬的。本期节目。